办的比赛，有中国队的第八棒许贵元来攻击。场上投球的武田翔太面对许贵元是投出了一个好球，一个坏球。再抢到了第二个好球，今天这个武田翔太的速度也不错，可以来到91迈左右。对，东京巨蛋呢，因为设备真的比较完善，它就有这个球速的一个显现。记得在这个 A 组啊，在这个首尔。有高尺巨蛋就没有，在那时候的转播 A 组的所有的比赛都没有出现球速，对，掉了一个曲球，我打者没有上当。那下一轮的比赛也是在这个球场来举行，所以这个球迷朋友可以放心了，都有球速可以看。用速球来对决，不过是被许贵元打了一个左外野方向的平飞安打。